我来继续来，要邀请这位，哇，这个有那唱将型的吼，来，你也看麦嘞，哇，过年要到啊吼，啊，穿个红帕帕嘞吼，啊，喜气洋洋，啊，水当当吼，来，咱的古芳小姐啊，伊要为咱带来一首啊，怀念的台语歌曲，叫做《故都的晚风》，来，掌声啊，鼓了一下哈，谢谢，感谢您。古芳小姐，咱来头前吼，甲咱遮来宾啊，请安问好一下，好嘛？好，各位来宾朋友，谢谢。这首《故都的晚梦》吼，是这个早期吼，早期这农业社会的时啦吼，啊，草地这个。啊，查囡仔要去都市啊，要去奋斗啊，要去吃头路，这个啊过程吼啊，迄、那个农业社会啊，真留了真济这个啊好听的这个歌曲啊，这个歌路的乐梦都是其中一首啦吼。是。嘿。欸、这个麦克风敢那会断嘞？来，啊，无这支给你好吗？好好。好来。好来，讲话啊。我来断。嗯、好了吗？嗯，应该袂啊，一支较好啦。啊，一支较好，大家拢安尼讲啦，嘿，啊，规支。对啦，对啦。好，掌声鼓励一下《故都的晚风》。为你带来这一首啊，都给朗朗上口的《故都的晚风》，谢谢。好
谢谢。谢谢啊，谢谢咱美丽的古芳小姐哈，为咱带来这首啊《孤女的愿望》。